桂皮、香叶、干辣椒进去，生抽、老抽和蚝油进去，加水没过猪蹄儿，放盐、鸡精、十三香和一个老王进去，小火盖锅炖1个小时，出锅。红烧猪蹄儿制作完成，感觉有食欲的老铁给新宝来个双击再走呗。今天吃羊蹄了，羊蹄儿加料酒煮5分钟，捞出洗净备煨。起锅烧油，放葱姜八角、香叶、干辣椒、麻椒、郫县豆瓣酱、火锅底料进去，炒香下入羊蹄儿，放生抽、老抽、蚝油进去，加入啤酒，加水没过羊蹄儿，放盐、鸡精、冰糖，一个老王头炖肉包进去，盖盖小火炖1个小时，出锅。麻辣羊蹄儿制作完成，感觉有食欲的老铁给新宝来个双击再走呗。今天用金针菇教大家做道美食，金针菇洗净去根，金针菇片大片。咱们把准备好的鸡蛋打散，金针菇蘸蛋液，再蘸玉米淀粉，起锅烧油，油温7成热，下锅炸，炸至金黄酥脆捞出，撒烧好料出锅。脆炸金针菇制作完成，视频都看到这儿了。如果您手机有电，给新宝个双击再走呗。隔壁老王家的里脊肉切大片，放1碗土豆淀粉、1碗水，抓拌均匀，再来点豆油，调汁放精盐、白糖、白醋、海鲜酱油，起锅倒油，油温7成热，下锅炸，炸至定型捞出，油温高一点再复炸一次，炸至金黄嘎嘣脆捞出。锅中倒入调好的汁儿，熬至粘稠，下肉，放葱丝儿、胡萝卜丝儿、香菜，翻炒均匀出锅。老式锅包肉，如果你学会了，给个双击再走呗。老香烧烤猪蹄儿教程在大上午做片。五花肉豆角焖面教程已发。哎妈呀，烫死我了！准备排骨，排骨炖化，冷水下锅，放葱姜、料酒，撇出浮沫，小火炖30分钟。这道菜是年夜饭必备的一道菜，糖醋排骨。如果您学会了，能把你的免费的双击给我吗？谢谢大家。煮熟的排骨拍玉米淀粉，油温5成热，下锅炸，炸成这个熊样。起锅烧油，放葱姜蒜、番茄酱、红烧酱油，水1勺，下排骨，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白醋。大火收汁出锅，糖醋排骨，手机有电就给个双击呗。碗中放黄瓜丝儿、干豆腐丝儿、大白菜丝儿、紫甘蓝丝儿，焯好的豆芽，焯好的菠菜，放入拉皮儿，放精盐、味精、蒜末，放生抽、白糖、香醋，万能的辣椒油，炒好的肉丝儿。这道菜叫东北大拉皮儿，是我们东北特色的一道凉菜，这个只是做法其中之一。如果您学会了，给我一个免费的双击，谢谢大家。抓拌均匀，再来点花生米。东北大拉皮儿制作完成，学会的给个双击再走呗。今天教大家做水煮肉片，首先里脊肉切片，放盐、13香，一个蛋清，放玉米淀粉，抓拌均匀，腌10分钟。锅中烧油，放爱吃的配菜，放盐，炒至断生，倒入盘中备用。再次烧油，放火锅底料，郫县豆瓣酱，炒出红油加水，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，下入肉片，煮熟装入盘中，放葱花、蒜末、干辣椒、麻椒粒儿。油温8成热，泼热油，家庭版水煮肉片。如果您学会了，给个双击再走呗。水煮肉片教程在上午做片。
条，来一口。教程在上个昨天。今天教大家做吃爆锅，鸡翅去骨，金针菇去根撕成小朵，鸡翅塞入金针菇，冷水下锅，加料酒煮出血沫，洗净备熨，平底锅烧油，下鸡翅，煎至两面金黄放葱姜，加生抽，老抽上色儿，蚝油，加水没过鸡翅，盐鸡精13香，再来几块冰糖，盖盖咕的5分钟，大火收汁儿。赤爆菇制作完成，如果您学会了，给个双击再走呗。赤爆菇教程一发。拉丝热狗棒教程一发，拉出来丝儿，给我来个双击。哎呀妈，烫死我了！黑炭炸鸡腿教程一发。老香了。肉皮冷水下锅，加料酒煮5分钟，去除多余油脂，卷成卷。起油烧锅，放葱姜、八角、干辣椒、冰糖、老抽、蚝油，半勺蒜蓉辣酱，炒香放猪皮卷，加水没过猪皮，盐鸡精13香，再来个老王。小火盖盖炖40分钟。这个是家庭版猪皮卷的教程，如果您学会了，请给我一个免费的双击，谢谢大家。家庭版猪皮卷制作完成，感觉有食欲的老铁给个双击再走呗。牛蹄筋冷水下锅，放料酒，煮出血沫，捞出备熨。高压锅放牛蹄筋，放葱姜、老抽，高压锅上劲压10分钟，煮熟捞出备熨。起锅烧油，放葱姜蒜、八角、干辣椒、冰糖、老抽、蚝油，炒香放卤好的牛蹄筋，倒入炖牛蹄筋的老汤，少许盐鸡精13香，大火帮忙收个汁出锅。麻辣牛蹄筋制作完成，感觉有食欲的老铁给个双击再走呗。火辣鸡爪教程已经发了。今天教大家做一个麻辣小羊腿儿，羊腿冷水下锅，搞点料酒煮出血沫，洗净备熨。起锅烧油，放郫县豆瓣酱、葱姜、八角、香叶、干辣椒、冰糖，炒香下羊腿，蚝油、红烧酱油，加水没过羊腿，盐鸡精13香，再搞个老王，再来点我爸喝剩的3篓子，盖盖小火炖50分钟。麻辣小羊腿制作完成，感觉有食欲的老铁给个双击再走呗。家庭版凉拌牛筋面教程已经发了。老好吃了。
蹄儿教大家做道美食：猪蹄儿大卸8块，猪蹄儿冷水下锅，加料酒煮出血沫，洗净备熨。起锅烧油，放冰糖，熬至深红色，下猪蹄儿，放葱姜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干辣椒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加水没过猪蹄儿，盐儿鸡精13香，再来个老王。盖小火炖50分钟，红烧猪蹄儿制作完成。感觉有食欲的老铁给个双击再走呗，老烂乎了。